成就了今天的我，所以我爱你们，爱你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第一次参加奥运，那在比赛的过程真的也是格外紧张，比起之前的国际赛，那感觉真的是很不一样。但这次很让我开心的是，我们拿下这面奖牌以外，那也让拳击这个项目让全台湾的人民关注到。因为毕竟我们以前都算是热门的项目，那也很开心，全国人民也在为我加油，让我是很感动，让我觉得自己在场上是充满力量的。其实会因为想要把奥运5环吃上去，毕竟就是蛮具有意义的事情。对。今天刚好是父亲节嘛，那你这个夺的奖牌得来不易，那今天爸爸也有来，那最想跟爸爸说什么？那这奖牌是最好的父亲节礼物。对，这个因为刚好今天是父亲节，那得到这面奖牌，除了想送给我的爸爸，那也想献给我的教练，他也是我第2个父亲，就想预祝他们是父亲节快乐。其实空手道，是我非常热爱的一项运动，因为它其实就是陪我，从小到大嘛。那其实爸爸妈妈在家，小时候比较忙的时候，其实道场就是我的第2个家。那借由这次奥运，让大家看到空手道，然后看到这项运动，然后看到我其实是非常非常开心的，因为我其实一直希望有一天可以让更多人看到这项运动。那在未来我也会继续朝这个方向前进，然后让空手道可以在台湾继续发光发热。那再提到一件事情，就是今天是8月8号嘛，然后爸爸有来，爸爸很早就来，他今天很早就来，对。然后父亲节快乐，爸爸。对，然后我想要说就是爱你，就是其实家人对我来讲其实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因为其实身为女性运动员，其实真的我觉得不太容易，因为我参加的又是一项比较积极项目，然后常常受伤，爸爸妈妈其实都很心疼我，然后但是他们都舍不得说出口，然后也是一直很努力的在帮我加油，然后也让我可以放手去追逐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所以成就了今天的我，所以我爱你们，爱你。对。